男性和女性相比呢，没有那么大的角度，没有女性的身体呢那么柔软。从这个角度看的话，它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方块儿，这个是中线，这是胯部体块。如果男性呢摆出来像女性那个比较大的角度，我们画一下，看一下效果，也不是不可以啊。屁股撅起来，就看起来会比较骚气啊。这个动态下，这个腹直肌呢受拉伸，所以说就不要画太强。看起来就比较妖娆，妖娆的男性。我们给他画一下这个体块，真实一点的体块。腹部，腹部的中线，中线的起伏，胯部，男性跟女性的结构是一样的，那就是很相似的，有些小区别。那么把胸腔和肩部的肌肉结合在一起，它构成了这样的体块，就不是纯的解剖型。这里是接手臂的那个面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就是把手臂肩膀头呢摘下来。男性呢，他比女性肌肉的线条呢更清晰，所以画的时候就是要花多一点时间去描绘它的解剖结构、肌肉形状，找动态是一样的。肩三角肌连接着胸大肌，构成了肩胸部中线，然后胸腔的底面有的时候呢会这个形成一个暗面，然后发达的颈部、斜方肌，然后肩三角肌。那么解剖的这个呢是需要背的，不然画的时候很容易画不出来，就是画到这里不知道这里有什么结构，那肯定是画不出来。大转子在这里形成的个窝，那这个动作下应该是顶起来，顶起来的呢，它旁边的肌肉侧面形成一个小暗面，看起来像个窝。这是大腿的内侧面，大腿截面的底，然后胸大肌，这个手臂抬起来之后，胸大肌会被拉拽更平一点，没有这边的更饱满。然后男性变胖了和女性变胖了其实是比较相似的，就是在极端瘦的情况下和极端胖的情况下，男女的性征差别、体型差别变弱。肩头呢变化不会太大，然后在肩根、手臂根部会堆积大量的脂肪。然后男性变胖了之后呢，也会形成类似乳房的这种脂肪垫的形状，也会下坠。还有脖子，然后会从背部后方绕到前面来，形成这样的褶。然后肚子这里会坠下来，这个肉，它的中线也会跟着抬起来，中线变到这个位置。这是肥胖的男性躯干。